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May，今天自己煮螺蛳粉吃。这个是在山姆买的一大份的黄金豆卷，这边是一个什么墨西哥披萨。先吃块披萨吧，螺蛳粉太烫了。它这个芝士很香浓，然后上面这个烤香肠也是有点辣辣的，这是一个墨西哥风味的。披萨边我不爱吃。这家披萨是我觉得我们这边唯一一家做的比较好吃的外卖，比必胜客要好吃。其他那些做披萨的感觉都是速冻买来，然后解冻做好的。上面抹了一些泰式酱。我感觉任何的豆制品加到螺蛳粉里面都会非常好吃。它没有腐竹这么有韧性，然后这么扎实，但是它比腐竹更吸汁。我今天吃的是李子柒家的螺蛳粉，他们家螺蛳粉好就好在腐竹包特别大，但是味道的话，重口味的人吃可能会不够爽，就像我这样的，我吃的感觉有点太淡了。这碗粉吃的太辛苦了，烫死了。
那今天这期就先这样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